嗨，我陈武朗，欢迎来到数位宇宙。有常在耳机讨论版混的人就知道啊，里面其实充满各式各样的挑战。不管你提出什么样的心得或者是见解呢，都会面临到各式各样的检验。而其中呢，有一个万年不解的难题，就是3000块以下的耳罩呢，没一个能打的。这真的是一个史诗级的任务。不过我们最近发现这个问题似乎有解，而且解答是出现在电竞品牌，还是专做机壳跟散热的 Cooler Master 上面。他们的技能树是不是不小心点错了？总之呢，酷马最近在台湾新推出了2款电竞耳机 MH630 跟 MH650，最大的差别是630是 3.5mm 的接头，60则是内建虚拟7.1声道的 USB 款。630只要1590元的价格呢，可以说是入门 Hi-Fi 耳罩的神机，而650呢，就是完完全全为了游戏玩家而打造的。630跟650都是用上50mm 的单体，经过我们掐指一算啊，这个单体应该跟上次 MH751是同一款。那如果我们算错的话呢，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。上次1000元电竞耳机的比较影片呢，我们就有听过751了，那时候觉得它的声音非常有 Hi-Fi 感，越级挑战绝对没有问题。没想到这一次换了耳罩结构跟材质以后啊，声音还可以再变得更好，根本是同个单体啊，再度变成超级赛亚人哦。好了没？够了。630的声音有着跟751一样的基础，声音均衡，3频分布合理。最大的差别在于耳罩从皮革换成了网眼部，所以声音呢会更开阔自然，延伸感跟空间感更好，这让它的声音呢再更上一层楼。唇齿音处理的也不错，不管是人讲话的声音，或者是游戏中高频的声响呢，你都不会觉得刺耳。中低频的亮感刚好，有形体有解析，而且速度感适中哦，这完完全全就是 Hi-Fi 耳罩会走的质感跟风格。630用的是 3.5mm 接头，要么插主板耳机孔，要么就是外接音效卡，或者是接在 Hi-Fi 的 DAC 上。跟内建 USB 音效的650比起来呢，它的可玩性会更高。对于拥有比较良好音效设备的玩家来说呢，630真的会让你对1000元耳罩耳机改观。它表现出来的声音往往都是要在5000元甚至更高价的耳机才会有。那如果你不是发烧友，而是硬派的游戏玩家，650就比较适合你。第一，它的声音呢也是 Hi-Fi 等级的，捕捉脚步声、枪声呢这些都没有问题。第二，它有 RGB 幻彩光效，社会在走 ，RGB 要有。第三，它的控制程式非常的方便，调灯效、EQ、音场，很多东西都可以调。图形化的界面直觉又比主机版内建的音效还要好，所以选650也不会错。真的要挑剔的话，就是他们两个的声音呢还没有办法到很绵密，然后很细致的高级感。不过才卖1-2000块，不然是想怎样？而650有的虚拟7.1声道环绕音效，会让声音听起来再更开阔一点。不过定位感呢，稍微会变得比较模糊，所以对于 GTA 这种第一人称大地图游戏来说呢，是有加分的。FPS 的话就见仁见智啦。其实所有7.1声道呢，都大致上会有这样子的特性。那像我开跟不开呢，准度都是87%。2款都是使用网眼布面的泡棉耳罩跟头梁垫，压下去很软，像我这种眼镜仔呢，戴起来也觉得很舒服。那它们是采用相同的指向性麦克风，收音效果呢会比之前全向性的751还要来得更清楚，背景噪音对人声的影响会更小。像我之前跟别人玩游戏的时候呢，队友常会抱怨说室友讲话声音太大声，很干扰。但我说我根本没有室友啊。现在用630、650呢就没有这个问题了。那这段建议大家戴上耳机听听看，我们用它所录音的效果。现在是用 MH650 所录的声音，你各位听听看，我听起来像不像是18岁的有为青年 ？Cooler Master MH630、MH650 就是3000元以下的耳罩耳机中真的能打的。630是平民版的 Hi-Fi 耳机，650则是硬派玩家的游戏耳机。你比较喜欢哪一个呢？我个人是比较喜欢630的可玩性啦。那记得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最后喜欢这部影片，记得按赞分享，也别忘记按订阅、开小铃铛，加入这个数位宇宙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